远离红尘，无忧无虑。段氏，请问，明明就是一个纨绔，突然间就洗心革面，浪子回头。色即是空。我找你爹去。啊，完了，眼花。等一下，看来在我出嫁之前，要寻觅一女子，留下后人。长的千金都玩腻歪了，再尝试一下广州美人的风韵。青夫，你要是敢娶那个祸害你的狐狸精，你就别要这个娘了。诺若若。什么？大哥从小那是正直勇敢，又窥探人家娘子的闺阁，不好吧？是。爹。皇叔，坐怀不乱。你快跟二姐说，是你带我去青楼的。你有没有义气啊？我没有。你从不近女色。他撒谎不眨眼的本事，也是你教的？蓉儿，蓉儿是我叫的，你那叫嫂子。她是我定过亲的妻子。哎，别吵了。她喜欢的是我。啊，她做的。长得太美，这是作孽。知道像你这样羞答答的娘子，落到强盗手里，下场会是什么吗？你干什么？帮你毁了我呀。为什么喜欢哄你丹啊？养护劳心啊？为花劳心，我心甘情愿。我没当侍卫之前，都是靠这法子跟西南联系的。你到底喜欢我二姐什么呀？最喜欢她，硕士大丈夫。人生在世，最重要的是对得起自己的心意。沉默，你愿意做我的夫君吗？我可不可以？不可以。那婶子，还是不可以。